今天我们来把卧龙 V0改造成移动智能床头柜。经过上次隔离，让蛋蛋人的猫意识到，我们的 3D 打印机不只是打印机，还可以当作床头柜使用。网上线售的智能床头柜，除了能够除雾，还有灯光、蓝牙音响和支持手机无线充电。那么我们今天就用几十块钱来改造我们的 3D 打印机，方便我们出行的时候当作床头柜使用。首先从知名购物平台购入18块钱的音响、14块钱的石英灯和9块钱的无线充电板。这里需要额外给音箱设计一个简易支架。打印完成后，用 3M 胶粘在底板上，在 C 轴线轨侧边放好2个小音箱以及充好电的石英灯。最后把无线充电支架组装一下，并放在打印机上。接下来使用终端进入树莓派，新建一个 Python 脚本，准备好几段音频，上传到树莓派。在脚本中，我们循环请求 Moonraker 的 API， 获取打印机的实时状态并解析。其次，我们需要安装 VLC 库，让脚本可以播放音乐。打印机在不同的状态下，我们可以播放不同的音乐。最后，我们再进行一点点的操作，额外安装几个库，修改一些文件和敲几个命令，把树莓派变成一个可以连接的蓝牙音箱。这样，我们的移动智能床头柜就做好啦，当做床头柜大小刚刚好，感觉奶猫也很满意。拿掉无线充电底座后，也不影响正常打印，以后就可以带着 V0去旅游啦。打印机准备好啦。